摩托车你的吗？那是管理员。哦，你的哈，哦。你走路跌倒的哦？对，走路跌倒的。我想哦。走路跌倒。哎，你住哪里？你住哪？住白手脸。你是从哪里要走回去？没有看到头。因为你感觉对啊，你现在是那个有那个酒精，所以你比较不会痛。等下你那个。没有撞到头啊，直接没跌倒。对啊，走路走到自己跌倒。有啉嘛？有啉那个天气热了，然后有血压了。